刚刚的一点小误差是有原因的哈。我在讲到之前来先说一下关于预备这个讲道的一点心路历程。当我定下《使徒行传》第20章作为今天的信息经文的时候，本来我是要讲刚刚那个章节的本来是要讲保罗的临别。看到这些话，好像这个字从圣经里面弹出来了，变成立体的，特别感动我。我问自己，有没有把神的道没有一样避讳的传讲给弟兄姐妹？我自认为没有什么避讳的，没有避讳过。但是如果说没有一样，指的是完完全全的意思，那我得承认，牧会5年了，没有做到，也就是说没有很完整的把上帝的道讲给弟兄姐妹。这里面最大的亏欠就是关于钱财的运用，至少在比例上说起来，我这一方面是不成比例的。为了不让大家将来去见主的时候来控诉我在这方面的失职，因为我的关系少得到了很多上帝的福气所以呢，我今天就把讲到的经文压缩到33到35节。我的目标是要帮助你得到上帝更大的祝福，活出上帝的荣耀来。作为一个传道人，如果该讲的没有讲，那是失职了；如果讲了人不听或者不去做，那责任就不完全在我身上。所以我先来说一个笑话。在一个放暑假的下午，有3个男孩子闲着没事干，就在那边彼此吹牛，看谁的爸爸比较厉害。第一个男孩子说：“我爸爸只要随便写一些东西人家就说那是一首诗，就会给他100块钱。”第二个男孩子说呢：“那有什么嘛？我爸爸在纸上连什么都没有写，就是画了一些很像那个黄豆芽的那些东西人家就说那是一首歌，就给了我们1000块钱。”第3个男孩听了以后露出了得意的微笑。他说每次我爸爸在纸上面写了一些东西，人家就说那是奖章，就要请6个人来帮他收钱。我想各位都知道他们的父亲是做什么的，不过我保证那第3个男孩不是我的。基督教不是不谈钱的，我也从来没有说谈钱不属灵的这种观念。可能你没有注意到，整本圣经里面谈到关于钱财方面的经文，比其他任何的主题都多。耶稣在世界上的时候，讲了38个比喻里面，有16个比喻是跟钱财有关的。在全本圣经里面，讲了关于祷告的经文不超过300节，讲到信心的经文不超过500节，但是关于钱财方面的经文超过了2000节。我们可以很合理的下一个结论：我们是怎么样处理钱财、运用钱财，在上帝的眼里面是一件很看重的事情，他很在乎。所以不管今天你听得到以后会多不舒服，都要来面对。圣经上面说，施比受更为有福。讲得通俗一点，就是掌心向下的比掌心向上的要有福气。能够给，实在会带给人很多意想不到的好处。最重要的是，当我们照着上帝的心意来生活的时候，我们就一定会经历到他的赐福。
圣经里面有一段蛮出名的话，说万军之耶和华说：“你们要将当纳的1/10全然送入仓库，使我家有粮，以此试试我是否为你们敞开天上的窗户，倾福于你们，甚至无处可容。”这个是万军之耶和华说的话，你信吗？你愿不愿意试试它呢？在我们刚刚所读的《使徒行传》第20章，是保罗他第3次宣教之旅要接近尾声的时候，他马上呢就要回到耶路撒冷去，然后呢被押到罗马去做监禁，就此结束他的一生。在第17节里边，我们看到保罗的船来到了一个叫米利都的港口，在那里，保罗要求人去请以弗所教会的人长老过来。这蛮像李登辉从前他要到南美洲去访问的时候，飞机就在纽约机场停留了，那他就在那里呢去会见一些人从 Washington DC 请过来的一些政治人物。原来这个过境外交的鼻祖是保罗，不是李登辉。在保罗的这篇临别的文字信息里面第18到21节，他回顾了过去这3年在以弗所教会里面的侍奉。在22到27节，他心胸坦荡荡的说，不管他们将来发生了什么事，他都问心无愧。然后保罗勉励教会的领袖，当为自己谨慎，也为全情谨慎牧养神的教会。保罗他甚至大胆的预告说，我知道我去之后必有凶暴的豺狼进入你们中间，不爱惜羊群，就是你们中间也必有人起来说乖谬的话，要引诱门徒跟从他们。要教会防备异端邪说的分化。最后呢，保罗就讲了一段有关于工作的信息，我们刚刚已经读过了，而这一段话呢，也和后来保罗在罗马被囚禁的时候呢，写给以弗所教会里面有一段内容非常相似。那边说，从前偷窃的不要再偷，总要劳力亲手做正经事，就可有余分给那缺少的人。从这2处的经文，我们可以看到有关于工作的3个面向，是对自己的、对家人的，还有对其他人的。盼望我们都能够厘清正确的工作观。这3个面向分别是自我满足、供应所需，为了助人。首先，我们看工作的第一个目的是自我满足。保罗说：“我未曾贪图一个人的金银衣服，因为他的人生目标不在于有更多的财富、更多的物质享受。这个贪图这个字的意思是妄想去得到属于别人的，而其实呢，自己已经有的东西。当我们心里面产生贪念的时候，就犯了10诫里面的最后一条诫命。那你遵守了前面9条，也是功亏一篑、前功尽弃，很可惜。贪念是会以很多元的面貌来呈现的，可以说在我们的生活里面无处不在。譬如说，你到 Costco， 一颗西瓜卖6.99元，我自己都会去选一颗最大的。但是呢，我到 Superstore 去买那个大白菜，大白菜是用重量来称的，一磅0.59元，我都会去选一个最小的，因为会比较嫩。广义的来说，这也是属于贪念的范畴。那你会不会问说，
难道我们买菜不能挑了？我想也不至于。在挑的时候啊，除了要注意要姿态要优雅以外，不要引起人家的反感。更重要的是，我们要防止的是因为自己的利益而侵害到他人的利益的这种行为。譬如说 ，Costco 卖的桃子，每盒12个，盒子都没有盖。如果你买的时候不是以一盒一盒为单位的来挑的话，而是说把别的盒里面那个大的全部都放在，然后摆这一盒的话，那就不对了，因为这样子侵害到了别人的权益了。人心里面的贪念实在很可怕。美国曾经做过一项调查，在问到为了1000万美金你会愿意做什么？有25%的人愿意放弃家庭，有25%的人愿意放弃信仰，有23%的人愿意做1个礼拜以上的娼妓，有16%的人愿意放弃国籍，有16%的人愿意放弃配偶，有7%的人愿意去杀一个陌生人。归纳起来，这个调查说，美国只有不到1/3的人是不会为了1000万去做这些里面的任何一件事。人当真是为了钱可以这么比起来吗？如果这个调查拿到国内去做的话，我1000万人民币好，理想结果会是如何呢？会比较好还是更糟呢？但是保罗对提摩太说：“然而敬虔加上知足的心，便是大利。因为我们没有带什么到世上来，也不能带什么去，只要有衣有食，就当知足。但那些想要发财的人，就陷在迷惑，落在网罗和许多无知有害的私欲里，叫人沉在败坏和灭亡中。贪财是万恶之根，有人贪恋钱财，就被引诱离了真道，用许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希伯来书的作者也说：“你们存心不可贪爱钱财，要以自己所有的为主，因为主曾说：我总不撇下你，必不丢弃你。”我们很喜欢引用这一节经文的后半段，但是不要忘了，这个是跟知足有关的。只有当我们牢记上帝不会撇下我们、离弃我们不管，我们才有可能为所拥有的感到满足。也就是说，基督徒能够懂得知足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有一位赏赐丰富的天父，他不会离弃我们不管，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去东抓西抓的。那对心中没有神的人来说呢，或许需要借着放空、四大皆空，或者是去除欲望、自我升华的方式来去除贪念。所以从欲望到贪图，甚至到偷窃，财富有多少，从来都不是问题的关键，关键在于我们的信心。如果我们相信上帝会照顾我们的需要，而且相信他从来不会食言，是我们可以信赖的，我们就会懂得知足，经历到生命的成长。第二个，工作的目的是供应所需。34节说：“我这2只手常供给我和同人的需要。”这是你们自己知道的。保罗形容他双手工作，为了供应他以及他同伴的需要。保罗的职业是一个织帐篷的。弟兄姐妹，你要知道，在那个时候，帐篷不是用塑胶布做的，帐篷是多半是用皮做的，所以做起来是相当辛苦的，要勤奋工作，这是人的职责，为的是要供应自己以及家人、周边的人的需要。以弗所书那边说：“从前偷窃的不要再偷，总要努力亲手做正经事，
鼓励人不要偷懒，要工作。这边说总要努力，努力到什么程度呢？这边是有那个会感到疲乏的那种程度，要勤奋的工作，目的是为了供应每天生活的需要。在帖撒罗尼迦后书那边，甚至说到，若有人不肯做工，就不可吃饭。所以，圣经是反对不劳而获的。由此，我可以直接的说，我们的信仰是反对买69之类的彩票的。勤奋工作，提供生活的需要，让我们也能够照顾到家人。在提摩太前书里边说，人若不看顾亲属，就是背了真道，比不信的人还不好。不看顾自己家里的人，更是如此。除了借由工作来自我满足，我们也借由工作来供应我们以及家人、亲属的需用。最后，工作还有一个目的，就是为了助人。第35节说：“我凡事给你们做榜样，叫你们知道应当这样劳苦，扶助软弱的人，又当纪念主耶稣的话说：施比受更为有福。”在以弗所书那边说：“总要劳力，亲手做正经事，就可有余分给那缺少的人。”原来工作的目的除了为自己、为家人、亲属的需要，还是为了要帮助其他有需要的人。人要有工作，才能够去分享。有一句话说：“人借由工作的报酬维持生活，借由给予而造就生命。”也是这个道理。在20世纪初期的时候，美国有一位Hersh 先生他是世界上最富有的人之一。可是他的人生并不是为了发财而工作的，所以他就一直在想，他要怎么样能够运用自己的财富，可以去帮助别人。于是呢，他就在美国宾州建立了一座城，就叫做 Hershey， 就是他的名字。这个城有一个医学中心，有一个全家欢的娱乐公园，有一所专门去收那个学习有问题的学校。他也为他的员工提供了舒适的居住环境，作为开始的。Hershey 先生，他虽然很喜欢做巧克力，但是对他来说，工作的目的是为了要荣耀神，也是为了要帮助别人。人可以从工作里面获得适当的报酬，满足生活的需要，但是圣经告诉我们，工作的目的绝不仅止于此。上帝对我们工作的要求是要去帮助其他有需要的人。上帝要我们对工作有一个不同的视野，因为我们在基督里面已经成了一个新造的人，对于工作的看法当然也应该有所不同。每天早上，当你从床上爬起来准备要去工作的时候，不知道你有没有一个动力，是因为你要和别人分享工作的程度，或者我说的直白一点，就是要和别人分享你的薪水。弟兄姐妹，我真的相信神对我们有这样的要求，不是要害我们，一定是为了我们好，因为神爱我们，我们也是他造的，所以照着他的话去做，绝对不会错。这个关键还在于你信他的话吗？关键在于你需要有一个不同的眼光，一个属天不属世的眼光。事实上，我们拿来和别人分享的任何东西，其实并不真正的属于我们的。我们缩小范围来说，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家里面的那一块土地，你家的那一块土地，其实你不真正的拥有它，你只是拥有土地的使用权而已。
不然你可以去问你的 agent。真正的拥有者是英国女王。我们再扩大范围来说，圣经上说，地和其中所充满的，世界和住在其间的，都属耶和华。我们所拥有的一切，其实都是属上帝的，只是他委托我们来运用。所以，如果我们不能够正确的来使用的话，上帝有可能会收回他的委托的。保罗在以弗所人当中有3年的时间，他所做的榜样就是扶助软弱的人，因为主耶稣说过，施比受更为有福。这个教导实在是太重要了，以至于虽然福音书有4位作者没有把这句话记下来，但是却透过保罗把它保留在圣经里面。耶稣他自己所呈现出来的生命，就是给。第35节这一节口语化一点，可以这么来说：把自己所得的拿出来和人分享，比自己保存起来更有意义。换句话说，积累财富的福气，比不上分享财富的福气。我来做一个见证。上个礼拜，当我知道有一位弟兄他因为身体的问题我认为他如果有一个冲洗式的马桶卫生马桶就是有水喷出来，应该会对他有帮助。所以呢，我在礼拜2的时候就去张罗，到恒基去找，可是没有找到。在我要离开的时候，碰到一位姐妹，她问我来这边做什么，我就跟她说我在找一个卫生马桶。她就说她家里面有一个是儿子给的，摆在那边没有用。我就说那你应该用啊，这个肯定有好处的。她说她不想用，她说我可以拿去用。我就跟她说好吧，那等我找到那个有卖的这个店看一个要多少钱，然后安装一个要多少钱，我再来告诉你，看你是要卖呢还是要安装，这样子。好。结果礼拜4的时候我还没有找到店，这位姐妹就过来跟我说，你看谁需要就给谁吧。她还说我也不喜欢工人跑到我家里面来，把家里面弄得乱七八糟的。她还为自己找了一个要送人的理由，我也就不便拒绝了，连忙的谢谢她。我为这位姐妹真是满心感谢着。懂得分享，帮助别人，这个是上帝在造人的时候就已经在我们的身上设定好的一个功能。如果你信了主以后，成为了新造的人，你还不能够恢复这样子的功能，请问你要等到什么时候？同时，我也要顺便的说，接受别人的帮助，也是我们要学习的功课。有时候我会觉得，一个人的灵命的这个深度跟他愿不愿意接受人帮助有很大的关系，因为这跟人的自我自尊是有关的。保罗他说，愿弟兄们都喜乐，要做完全人，要受安慰。接受人的帮助，也包括在要受安慰这个里面。当然，我们在帮助别人的时候，你需要有智慧，一定要考虑到对方的感受，不然的话，好事也会变成坏事。所以我刚刚讲的见证，除了我跟智雅以外，没有任何其他人知道这个全部的内容。也请大家不必去问，把荣耀感谢归给神就好。弟兄姐妹，如果你要在工作里面找到价值，我可以介绍一个简单而有效的方法，就是把工作看作是上帝对你的呼召，而不是一个职业。不只是对传道人，其实对每一个基督徒都是如此。职业只会让你把工作
当做是一个赚钱的途径。呼召呢，却能够让你看见，在你的工作中与神同工，是为了完成上帝所托付你的使命。基督徒工作是为了自我满足，为了供应家人的需要，更是为了去帮助有需要的人。耶稣说：“施比受更为有福。”你信这话吗？